生取火到底出自哪里呢？你是快递吗？我娶你，真的是。相信这是一个贵州人唱出的闽南语歌曲吗？就在时光音乐会现场，周深又解锁了新方言，闽南话演绎加厚，似水柔情，估计台湾本地人听了都得自叹不如。难怪网友说周深是一个挖掘不完的宝藏，每次歌唱完都给听众带来不一样的惊喜。那么本期我们就来盘点周深用方言演绎的几首歌曲吧，看看你都听过没有。问将青春给地领导，问的笑脸对你打捞，临近世俗嘛已经看透透，有些人比你较重要，我的一生平和领导，这在幸福是差小伙伴们肯定都刷到过周深方言版改编的《本草纲目》吧？原唱周杰伦做梦都想不到，《本草纲目》原来还能这么唱，简直笑晕在厕所了。网友都说字正腔圆，太可爱了。那么一起来看看吧。花丛栽丝，重阳都被一只外婆的说汉字，季风民族意识，马前子君名字，长门才有烈子，黄油子苦豆子，穿不着我要面子，用我的方式改写一部历史，妈的不客气，来个诗给我念几个字，三羊都记得起狗，三羊都记得起狗，跟我一把尊严扑向一天骄傲，妈的呀亲友草在那里传开，草鞋的正开就在一百，镜头的平坦看哪个厉害。相信大多数网友在只听周深唱词不看字幕的前提下，根本听不懂他在输出什么。这个视频真的是看一遍笑一遍，这哪是偶像的本草纲目，简直就是歌迷们的快乐供给站。还有就是周深贵州话加戏腔版算你狠，在改编歌曲方面不得不佩服周深，方言版算你狠堪比二锅头还上头，这魔性旋律开口直接让人醉在当场。一杯二锅头，呛得眼泪流，圣诞尽莫愁，好汉不回头。一杯二锅头，呛得眼泪流，圣诞尽莫愁，好汉不回头。一杯二锅头，呛得眼泪流，圣诞尽莫愁，好汉不回头。最后是周深即兴演唱江苏话版《秦淮景》。网传周深被称呼为百灵鸟，并非子虚乌有，多种语言技巧张口就来，怪不得深受大众的喜爱。
信我今日是那阿爹爹吗对了只共听啊。周深之所以这么受歌迷喜爱，很大一部分原因在于他的唱功了得，唱法多样化，通俗、美声、摇滚、rap、戏腔等风格自由切换，拿捏自如。周深对歌曲细节的处理也很细腻，转调流畅渐进，是有层次的波浪感。细数周深的演唱风格，也能足以看出他超强的业务能力。为人处事谦逊谨慎，正能量，真是很优秀的一位歌手。他总是能在舞台上带来很多的惊喜，甚至超越了许多观众认为的不可能。还有什么曲风是周深驾驭不了的吗？这个宝藏男孩真的是什么风格都要挑战，但是每一次都获得很高的评价。他用心做好每一件事，不浪费任何一个舞台，这才是当代值得大家喜爱的正能量实力派偶像。那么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明天见。